英超，富勒姆 vs 诺丁汉森林。大家好，我是体育者联盟。昨天咱们分享了德国杯，门兴在主场常规时间0-0战平沃尔夫斯堡，加时赛1-0战胜狼堡。在视频提到，狼堡至少保持到常规时间不败是如出一辙。今天周三，赛事依旧丰富，今天来分析一场英超。富勒姆主场迎战诺丁汉森林，本场是英超第15轮周中赛事。主队富勒姆上个赛季从英冠升级到英超后，上个赛季取得第10名中游位置。作为英超新贵，这个成绩已经是非常不错了。本赛季显然表现一般，14轮过后，积15分排在第14位，近10轮取得了4胜1平5负，近5个主场3胜2负。需要注意的，近期连续对曼联、利物浦都是强队一球小负，球队进攻端表现不俗，防守端还需要巩固。客队诺丁汉森林上赛季最后几轮在阿森纳和切尔西身上抢到积分，最终排在联赛第16位保级成功。本赛季依旧没有多大改观，目前联赛14轮过后积13分排在15位，近10场1胜4平5负。上轮主场0-1输给了倒数第3的埃弗顿，已经3连败，客场更是4轮不胜2连败，完全无任何信任度可言。双方上赛季2场交手，诺丁汉森林全没。过往10次交手，富勒姆7胜1平2负，而且7胜全部拿下数据。整体来说，富勒姆心理优势较大。本场外界给出主队初始1-2档的指标，及时全部调整2档的指标。高压的配置，从我们掌握数据显示也就那么多。那么在当下3连败，客场糟糕，历次处于劣势，诺丁汉森林来说，上拉力题材完全不具备的情况下，主场成绩尚可，对抗强队还具备强大攻击能力的富勒姆来看，信任度较高，但2档的门槛似乎一般。及时调整高压的配置对主队球迷吸引力较大，到时候主场的球迷必定人满为患。所以本场比赛我还是做一名客队球迷，至少期待诺丁汉森林能够止损连败。观球方向，诺丁汉森林004建议主负1让负波平。观球方向1-1 1-2。体育者联盟料理德国杯斯图加特 vs 多特009建议主胜。料理配置2-1 1-0防1-1。